多涕是肺寒，多湿是脾寒，多尿是肾寒，多斑是心寒，多痛是肝寒。记好5个中成药。第一，多涕是肺寒，肺开窍于鼻，肺有寒就容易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还容易经常感冒、咳嗽、打痰，痰液一般都是白色的。这个时候需要温肺散寒，止咳止涕，可以辩证参考生疏宣肺丸。第二个，多湿是脾寒，脾主运化，脾有寒就不能很好的运化水湿，出现口水多、肚子胀、食欲不振、大便溏稀，这个时候需要温中散寒、健脾祛湿，可以辩证参考理中丸。第三，多尿是肾寒，肾和膀胱相表里，肾有寒往往就是尿频尿急，还容易畏寒怕冷、腰膝酸软，调理上可以辩证参考右归丸，温补元阳、益精补肾。第四，多斑是心寒，心主血脉，心有寒就容易引起血液运行不畅，造成寒凝血瘀，瘀在皮肤上就容易长斑，这个时候就需要养心散寒，可以辩证参考瓜蒌蟹白半夏汤。第五，多痛是肝寒，肝经循行于经过很多关节的部位，肝有寒，这些关节就会感到区区疼痛、屈伸不利，尤其是膝关节、踝关节等部位。肝经也会经过腹部，小腹也容易出现坠胀疼痛，这个时候就需要疏肝行气、散寒止痛，可以辩证参考10香丸。您学会了吗？